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动心电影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《寄宿学校》。天下所有的父母都视孩子为珍宝，可有些伪善的父母把孩子们打入地狱，受尽折磨。今天我讲解的就是被父母遗弃的孩子的故事。雅各布长相帅气俊俏，每晚他总是做着关于陌生女人的噩梦，女人满脸鲜血朝他扑来，吓得他大声乱叫。精神脆弱的妈妈总被雅各布扰得寝食难安，他冲进房间来就开始殴打他。继父前来阻止，妻子雅各布才幸免于难。继父总是扮演着温馨父亲的形象，对雅各布循循善诱，倾诉衷肠。几天后，雅各布从未谋面的外婆突然离世，葬礼上一个满脸皱纹的老太婆拉住雅各布，说他长了一张很像外婆的脸，之后告诉他一些关于外婆的事。他透露出自己胳膊上密密麻麻的刀疤，据说是在纳粹时期，纳粹军官每晚都会迫害犹太人，这位老太太也不例外。她每天都遭受着纳粹军官的蹂躏，但对于这些遭遇，她总是一言不发。而雅各布的外婆不甘于此，最后反抗并带着大家一起逃了出来。雅各布每晚总梦见的女人正是外婆。葬礼过后不久，雅各布一家来到朋友家做客，此时他也遇到了内心成熟阴狠的女孩克里斯汀。克里斯汀的妈妈和哥哥相继去世，因此他和爸爸还有继母生活在一起。两人来到房间里，克里斯汀说雅各布长得太漂亮，需要他证明一下自己男性的特征。此时雅各布的妈妈来到房间，这个话题到此结束。因为长相帅气俊美，雅各布在学校里也遭到同学的欺负。被停学的雅各布在家整理到外婆的遗物，他鬼使神差地穿上了外婆的裙子，跳舞的时候被回来的继父发现。几天后，雅各布被父母送到一个寄宿学校，这所奇怪的学校只有7个学生，而舍曼医生是唯一的老师。除了雅各布比较正常外，其他人都有生理或身体上的障碍与伤害。雅各布的室友菲尔因为大火毁容，虽然外表丑陋，但有颗美丽温暖的心。没过几天，克里斯汀也被父亲骗来这所寄宿学校，打心眼里瞧不起这些学生，可他又无法违背校长逃出学校。于是他在卫生间里的时候偷了管家舍曼太太的身份证，他拿给雅各布后看到舍曼太太用的是假名。虽然学校存在异常，但没过几天，雅各布在卫生间里发现菲曼的尸体。第二天，校长命每个人给父母打电话报平安，并让舍曼太太把府里的尸体送进了医院。此时克里斯汀准备着带雅各布逃走，刚走到门口后，他们就发现送尸体的车根本就没有把尸体运出去。他们赶紧往回跑，却被校长抓了个正着。校长二话不说就对克里斯汀一顿鞭打，过后他叫来雅各布，把克里斯汀杀害妈妈和哥哥的事情告诉他。校长如此苦口婆心，就是希望雅各布能帮助他看守其他人。雅各布同意了校长的话，每晚克里斯汀把自己杀害府里的事告诉了雅，并且威胁雅各布穿上女装跳舞，不然他把另外一个傻胖子也杀了。雅各布只好照做，两人便在房间里搭肩跳起舞来。跳着跳着，克里斯汀突然举起剪刀向雅各布刺去，幸好雅各布及时阻止才安然无恙。剪短了头发的克里斯汀声称他爱着雅各布，并且杀人者也不是他，袭击雅各布只是为了让他打他。当天晚上，雅各布发现藏在冰箱里的府里的尸体，除此之外他还发现学校真正的校长和管家的尸体。当他躲避校长藏进衣橱时，胖子的妈妈来到学校却被舍曼太太杀害。从校长和女士的对话，他知道了学校的秘密。每个家长都和校长签订过一份协议，协议内容就是让孩子们意外死去。按照校长正常的计划，他准备让孩子们死于两周后的一场大火，可舍曼太太打乱了他的计划。校长叫出藏在壁橱里的雅各布，两人合作布置好现场后，校长引起了一场大火，并吩咐雅各布把孩子们锁在房间，之后两人一起逃走。正在两人说话的时候，雅各布突然抽出藏在身后的刀，立马划向校长的大脑门，之后照着校长的动作拿起棍子打死了他。此时克里斯汀目睹了一切，雅各布吩咐他把孩子们带出来。孩子们被雅各布安排到出口后，他将克里斯汀带进房间里锁了起来。因为克里斯汀杀害了弗里，他不想放过每一个心怀不轨的人。孩子们安然无恙地回到了家。雅各布离开之前还警告菲尔的父亲，如果菲尔受到伤害，他将不会放过任何人。可家人团聚的雅各布利用校长的毒药顺利除去了伤害他的继父。这晚他最后一次梦见外婆，外婆最终也勇敢反抗，取得胜利。